绿色是一种生活态度，是餐桌上的坚持，也是地球公民的责任。让我们聆听土地的声音，用心守护环境。这里是绿色情报员，我是麦小田。真的吗？你这么大呢？小麦100多亩，全部在水里面，基本上是够不了了。最近河南在麦收季节遭遇了烂场雨，农民感叹小麦泡水割不了，极端天气带来的粮食减产危机越来越显著。随着圣婴现象即将到来，洪涝和干旱风险提高，到底新一轮的圣婴有多么来势汹汹？我们邀请2位专家来谈谈。第一位是台湾中央研究院地球科学研究所的兼任研究员汪中和博士。汪博士您好。主持人好，大家好。接下来是台湾大学海洋研究所的特聘教授曾余恒。曾教授您好。是，你好，你好。汪博士，最近世界气象组织呢这么示警温室气体排放再加上接下来即将到来的圣婴现象，未来的5年有98%的几率呢，至少有1年会是有记录以来最热的1年。那我们看到现在许多季节性的预测模型都表明2023年夏天太平洋就即将进入圣婴阶段。我们以气候统计资料来看的话，圣婴年平均它的升温幅度会是多少呢？在一个强圣婴年的时候，譬如说在2016年、2015年那一次，海水因为圣婴现象升高，温度的幅度超过了摄氏2度。在那种情况之下，我们整个地表的平均温度会上升0.2度。所以在2016年，我们可以看到，由于那一次强烈圣婴现象的注意，暖化再加上强圣婴，2016年我们地表的均温比那个工业革命的基准值就高了摄氏1.37度，变成历史的新高。那其中0.2度就是圣婴现象所带来的。因此今年夏天又开始进入到了圣婴现象，目前从观测资料看起来它的强度不会低，所以很多人说它极有可能又是另一个强圣婴年可能，而且这个机会非常大的。因为我们回顾过去，从1950年开始，我们所看到的那些强圣婴年一次比一次强，真的是非常可怕。在1982年、83年那次圣婴现象，我们叫超级圣婴。可是没有想到1997到1998那一次的圣婴现象的强度比那个1982年、83年的还要强。可是后来我们刚刚说的2015到2016年这一次的超级圣婴又比这个1997到1998还要强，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其实一直不断的增高它的强度。所以我们会估计说，今年2023年的夏天会是一种跳跃式增温，然后非常可怕的高温热浪的天气。我们也看到很多的这个气象单位，他们已经预估了整个2023年全年的这种年均温度大概是落在摄氏1.29到1.41度这种区间。如果今年2023年可以达到1.41的话，就会超越2016年。所以目前来说的话，2023年一定比2022年要高。2022年高温排名里面它排名第5，所以我们说2023年会在高温排名里面至少会在前4名，它有机会一直往前3名，甚至于破2016年的这种机会。曾教授，多国的科学家都预测呢，今年将是一个强圣婴年您也会抱持类似的看法吗？的确，就今年应该圣婴绝对要发生了。可是强弱这个东西真的蛮有意思的。我们发现到一个现象，就是一些动力的模型都是预报说是蛮强的圣婴现象。是。那但是呢，有一些统计的模型呢，包含我们自己模型呢，预测出来的，它并没有这么强。是。那这是蛮有意思的现象。那我们也留意到，为什么现在很多的预测都说，会是一个蛮强的圣婴年，是因为现在赤道太平洋下方的海水的温度真的比平常还要高，而且历经过去这3年，就是反圣婴时候会再把暖水逐渐再往赤道太平洋这边累积的过程中，的确这边赤道下面的温度高很多，感觉蠢蠢欲动。对，
对，就是说它已经有储存好很多的能量在这里，但是我们发现到一个蛮有趣的是，因为整个圣婴的发展呢，它其实还有伴随大气的风场，大气跟海洋的，还有海洋跟大气的这个交互作用，像是大气的这个风场，北半球、南半球的这些风或者譬如我们叫一个叫做北太平洋震荡或南太平洋环转膜，这些大气的一些变化呢，都会影响到接下来的这圣婴发展的过程，甚至呢，大西洋、印度洋上面的海温度的梯度都可能会影响到接下来的圣婴的发展。所以我以前讲圣婴的时候，常常会讲一个比喻，就是海洋下面的能量就像是一堆石油啊、燃料，那海洋跟大气的交互作用就像一个打火机一样，一点下去，你真的就可以激发出一个很强的圣婴现象。所以最主要就是赤道太平洋的上方有没有一个很剧烈的这个海洋大气的交互作用产生出来。曾教授，我们看到联合国政府间的气候变迁专门委员会，他就这么表示呢，1950年以来发生的圣婴现象，比起1850年到1950年这100年当中发生的圣婴现象还要来得更强烈哦。您认为气候变迁在当中是否扮演了推波助澜的因子呢？的确可以这样子说，特别是1980年代以后的这个暖化特别强烈，这个暖化强烈造成正回馈的确更强，就是海洋跟大气的这种反馈回馈很强烈。那尤其是在2015-16年那个强圣婴，它伴随着也就真的是整个暖化下，北半球、南半球都有一些暖化加深过来的影响。但是整个这个圣婴的变化，我们仍然是给它当作它其实是一个正常的一个震荡，一个自然变异。那发生这个强圣婴的时候呢，因为暖化或者是不同的状况下，对整个气候的影响变得比较大，某一些极端事件更容易发生。王博士，您看到气候变迁在当中是不是也扮演了关键的角色？是的，这个现象是非常的清楚。那第一个当然就是我们大气层里面温室气体一直持续的累积。我们可以看到在1850年的时候，我们大气层里面二氧化碳的浓度也不过是284个 ppm。那整个1985到1950年，二氧化碳不过增加了28个 ppm， 那个幅度其实是很温和。可是从1950年一直到现在，我们大气层里面二氧化碳的浓度已经超过了420个 ppm， 我们现在增幅70年里面已经超过了100个 ppm。 这么大的增幅，这么快速的增温，就让我们整个地表的生态环境产生了过去没有的变化。那海洋就是最明显然后表现最清楚的一种。圣婴跟反圣婴现象其实过去几千年甚至于几万年以来都在我们地表存在，它是我们地球一种调节温度的自然的一种搅拌，它把我们海洋里面的温度从东到西，从上到下做了一次非常好的混合，让地表的温度非常的均匀。可是当我们地表热能越来越高的时候，那地球它也会用更激烈、更快速、更极端的方式做这种搅拌的动作。所以我们现在就观测到了，不管是圣婴或者反圣婴现象，当它现在发生的时候，强度都非常的强，它带来的效应也非常的可怕。王博士，我们看到去年下半年稻米的主要生产国中国，它有广大的农田遭受到了夏季的暴雨还有洪水的侵袭，巴基斯坦也受到了严重的洪灾，导致去年到今年全球的稻米是短缺的。随着新一轮的圣婴现象回归，粮食危机是不是不容轻忽呢？是的，粮食系统来说的话，我们已经看到了今年在西班牙，也就是在西南欧面临了可怕的干旱，然后它的降雨又不足，所以单单在西班牙那个地方，他们就已经预估今年夏天他们的农产品一定会欠收，比往年要少了60%。那不但西班牙，其实像我们的东南亚、南亚、中国大陆也都会受到这种影响。所以全球的粮食不但是有这个俄乌战争的冲击，还有了极端天气带来的影响，所以粮食未来的压力也会越来越大。
曾教授，也有专家推估说，在圣婴年的时候，长江流域它出现洪涝的次数或规模会比较大，为什么呢？对，长江流域，因为它其实依照过去的这些统计里头，它是影响到它的大气的环境，并让那个地方的降水变多很多。那所以这个是可能会发生的，但是也不是完全绝对，因为就是圣婴发展之后呢，它还会跟很多大气条件是有关系的。王博士，那么您又怎么看呢？这在历史上面对于中国来说，它在圣婴现象的时候，华中一带它的降雨量会格外的严重，所以长江流域啦那些地方的洪涝要特别的小心。那不但只是圣婴现象，其实现在在一般的高温年的时候，强降雨发生的情况都是超过过去的规模，它带来的冲击也非常的可怕。尤其是在圣婴年发生的时候，因为东南亚还有澳洲那一个地区是下沉气流，所以格外的干旱。那反过来说，在干旱的旁边，它的水汽也就会异常的丰沛，然后带来可怕的豪大雨。这也是今年中国大陆要特别提防豪大雨给他们带来进一步的伤害。我们来看一看圣婴现象，它可能对全球气候系统会带来哪些冲击呢？它影响最大的是我们的大气跟我们海洋之间的互动，所以当这个圣婴现象发生的时候，高纬度的喷射气流会蛇行，那我们低纬度的海温东西方向会有大幅度的改变，所以它一方面会带来很多极端的天气，那更重要的这种影响是在降雨方面。所以这一次世界气象组织做今年圣婴的预报的时候，它也特别附了一张全球降雨量的极端变化。东太平洋因为高温，所以它的降雨会特别的强，可是我们西太平洋是一个下沉气流区，所以东南亚、澳洲这一部分在圣婴现象发生的时候，通常都是有可怕的干旱。那美洲那个地方，不管是北美或者是中南美，都需要提防豪大雨的侵袭。对于那种又高温又湿的气候地区，它就会让这个热带性的流行病毒，像登革热、汉他病毒、脑炎、霍乱，甚至于疟疾这些可怕的传染病，就会大量的扩散以及肆虐。所以在公共卫生方面，它的压力就很大。那在我们太平洋地区来说，圣婴现象发生的时候，我们的台风活动也会比较活跃，那反而大西洋它就会比较安静。因此今年圣婴现象发生的时候，我们不但要提防这种极端的降雨，还要提防台风会给我们带来的影响。曾教授，那么除了气候系统受到影响以外，圣婴现象它对于海洋生态系统又可能带来什么威胁呢？最主要就是它也伴随着有海洋热浪嘛，那热浪让整个海洋的温度增加，那而且营养盐也没有上来了，那鱼也当然就不可能在那边聚集啊，所以整个渔业它的渔场也会造成一些改变。然后还有像是这个珊瑚礁，它白化的现象绝对是会更严重，所以这些当然就是全球的这个海洋的生态都会影响到。您刚刚提到渔业捕捞减产的问题其实在过去的圣婴年的时候，南美洲的像是鱿鱼都出现了减产的现象。没错，它就是刚刚说的，那些营养盐也没有在那边产生出来，所以一些渔场的位置啊，还有它平常栖息的地方，也当然就会改变了。那我们过去看到有毒藻类的大量增生，它跟圣婴现象是否也有关联性呢？是，这就是看那个地方的温度是怎么样，因为有毒藻类它也是有时候需要一些，就是刚刚讲营养盐，对整个食物链破坏嘛。那不同的那个生物，有的就会繁殖的比较快，有东西就会我不喜欢住在这里了，我到别的地方去住了，所以的确都是会受到影响。王博士，它对于能源系统也存在着一定程度的威胁，是吗？是的，那能源系统就更不要提了。每一次高温热浪天的时候，电力需求就一直不断的攀升。今年夏天又特别的热，而且会持久，所以电力的压力就会更大了。那国际能源署其实在2018年有一个很有趣的报告，他曾经说，我们现在因为天气越来越热，所以空调的需求就越来越强，那也带动了电力的成长。他说现在在2018年的时候，全球的家庭的空调数量16亿台。他说到了2050年，也就是这个世纪中期的时候，因为气候暖化的影响，我们整个家庭的空调的数量会增加到56亿台。
是这是很难想象我们需要有多少的电。那当时他就估计了，那时候单单空调数量所耗费的电，就是我们今天整个中国大陆它1年所需要的电。哇！你可以想到对于整个能源系统所带来的压力冲击，那真的是我们今天的人真的很难去想象的。所以节能减碳大概是我们现在一定要积极赶快去面对的一个重大课题。没错，我们再不重视这个课题，不只是饭碗捧不稳，生存环境也岌岌可危了。这里是绿色情报员，我们下次再会。